吃不完，吃不完，根本就吃不完。看看这，今天我们要实现这个竹笋自由了。哎呀，全都湿了。拿过鞋倒在一起，去找找我叔我妈他们，看看他们搬了好鞋。看看这，现在已经有这么大一堆了，继续去搬，继续去找。收，收位，妈。妈，你们在哪儿哎？底下多不？那我下来给你帮忙。妈，你搬好鞋了呀？哎呀，没带好鞋，不知道还没装满。不知可以叫我给他带到地上去吧。嘿嘿。哎呀，你会找啊？找一准都床上装的呀。那是啊，你看看，这还一窝窝。那哇呀，那你发财了呀！妈，这还搬不？我那店到了再说。那我来拿。那就是了。我手也不知道跑哪儿去了啊。我叫上台没看答应。他一个人跑也不怕尝尝。哎呀，多大个人有啥怕的呢？难怪你都给它倒到地上了，你不然都装不下们。也就这些啊，别出没带了。就这些都拿不动了，你还往哪儿装？今儿里收获还行，看看这一背篓子，再加上一布袋儿，现在给它扛回去。来，妈，给我弄来。哎呀，反正也不沉了。哎呀，不要紧，扛着蹬。去前面找找我叔跑哪儿去了。上，收位。上，你在高头。我在这高头。哎呀，我们还以为你跑不见了嘞。哎呀，我底下没有搬东西跑上来的。哎呀，你这是啥造型嘛？啥造型？我们在这装灯了，说这个搬着不着。你们两个居然还行呢，你们娘两个还不赖啊？哎呀，这么的。你也不赖，歇会儿了咱吧。不了，吃够了，上会一看。哎。压死我了！哎呀，哎呀，都是湿家伙，肯定是娘娘。哇，手马搬这么大的竹笋，也不算多呀。天下天水都还有也吃啊。这个媳妇儿都说好啊，干完活回来都有吃的。就你皮。妈，这么多竹笋咋吃哎？这个吃法多呀，这是生辣子，给它泡泡吃3天，也可以给它晒干，炒腊肉吃。那炒晒干了也可以煮火锅啊。那可以好吃。来来，这豆豆在叫唤着我。那我去做饭。哎，不是，你那个找不做啥饭？我去。那我去给你帮忙嘛。哎，不，你帮忙把竹笋包包就行了。走。妈，这好香啊！我等不及了，我要先吃一个。你就闻到了。嗯。哎，掏手，来。嘿，用铲子也行。来，妈，你先吃一个。好。让我叔他们也尝尝，他都饿得很。来勺给，嗯，你不是饿得来不及吗？先尝尝。谁开的啊？给婆婆，你也来一块。尝尝味儿咋样？来，小爱同学，尝尝我们今天的竹笋咋样？味儿咋样？我也迫不及待要来一个了。哎，好吃，带劲。